朋友，大家好，大家晚安，欢迎收看5月17号星期五为您播出的《新台湾加油》，我是徐桂雅。今天立法院大乱斗，蓝白党团他们为了包括什么样法案呢？有国会扩权法案，还有傅昆萁所提的前坑法案要闯关三读，爆发了激烈的冲突。那最详细的我先帮他们归类，先有男女主角奖要颁给谁呢？分别是徐巧芯跟黄国昌。徐巧芯不仅全身上上下下他有这个护肘啊，有护膝啊等等的一些装备啊，包包里面拿出来给西红是一个绿色的布条，其实就是民党的党旗。他一直要把它弄成像是长绳状，要干嘛呢？他居然是试图要套在委员王美惠的脖子上面。所以徐巧芯现在是把立法院当成是格斗场吗？除此之外，徐巧芯他还帮蓝营的立委罗廷伟他一直想要帮他带案表决器。那又是弄了一些违禁品呢，又是要带案表决器。徐巧芯他现在是视异常的规则于无物吗？明天5月18号啊，四叉猫要号召网友到徐巧芯的家附近去打卡朝圣。那其实我们真的是语重心长啊。昨天苦林大哥在节目上就提醒说，新粉，巧芯粉可能会去现场闹场哦，然后呢，再把这责任就推给四叉猫。有芯粉是在猫猫的脸书留言去呛下说会去现场，可能会有什么动作。那不晓得猫猫做好了应变措施了吗？再来是立法院最详细的男主角是黄国昌。那黄国昌用他的狮吼功哦，背也当弓形 O A O 也当弓形背，等一下我们来还原。再来虽然说今天是第三天了，但是呢，于将军被中国国台办惩戒的荣誉勋章，我们今天还是要让他发表得奖感言，被封为土房哥，对不对？对，土房哥甘姆得力。昨天李正浩说接到这个警政署来电，说要派人保护他，让他真的吓到了，呆鸡不得了啊！不是他想的那么简单。那我们等一下来请教于将军的状况又是如何？好，先来介绍今天来宾。首先欢迎的是桃园市议员于北辰于将军，各位好，大家好。还有时事评论员周伟航，大家好。接着欢迎民进党台北市议员简淑培，各位好，大家好。好，左手边来介绍资深媒体钟宁晃，各位好，大家好。资深媒体王诗琪，大家好。还有网红四叉猫，大家好。还要欢迎国民党台北市议员钟小平，大家好。好，我先请教晃哥了因为我刚刚不是说颁奖嘛那个你的奖是另外一个奖项于将军的奖项是另外一个，但是今天在立法院你可以看到很多好几个立委非常出风头那我们先聚焦在徐巧芯的身上啊。徐巧芯呢，一早先看到他做什么动作有炸给西是会发出声响的一个是那个长笛。直笛那另外一个这个其实我不是很知道它是什么乐器啊。Anyway， 反正就是会发出声音那种有人讲说它是一种汽笛啦对，它应该是有点像我们看棒球加油的那种汽笛。加油器。对，只是我们一般棒球会很大，是因为我们接的是高压压缩空气嘛。那它是用嘴巴吹的哈。而且因为我觉得空间感不一样啊，因为看棒球嘛，就是热热闹闹的嘛。你在一场里面弄这个东西要干嘛然后他就自己解释说，乐器是看棒球的加油汽笛。如果说民党委员认为这个是噪音的话，那就是在侮辱所有要看棒球的民众。Hello， 你这个不管你带去坐公车、坐捷运、听音乐会，你都被空出去，好不好？没错，对不对？就徐小芯又在强词夺理就像我们在厨房做菜的时候，我们一定会用菜刀，对不对？但是如果你520就职人，你把菜刀带去总统府前面，你觉得会发生什么事？我居然带枪，我带飞枪上飞机也会麻烦。对对，然后呢，维安特警人就会把你抓起来，然后你就说你不要侮辱厨师啊！如果你讲得通的话，我随便你。就是说，这个连小学生都知道常识，什么场合可以用什么东西，这不是很正常吗？徐小芯今天呢获颁为有人颁她为最佳女主角啦，但是我觉得她就是一个不入流的小太妹啦。因为通常真的道上有 guts 的兄弟不会来阴的，那徐小芯今天完全是来阴的，不只是全身跟忍者龟一样装满了硬兵器啊，他还拿这个东西在立法院是不应该出现的。这个是民进党党旗，绿色的，他把它卷成一个长条状，要勒住王美惠的脖子。其实呢，这非常危险。那叫军事术语叫绞杀。对，这其实这真的严重会死人，因为在那种推挤的情况之下你如果勒到脖子了，万一有一个人跌倒，或者旁边人跌倒把你扯下来，那你整个气管。因为今天的状况没有发生比较严重的情形，是因为巧芯身高有距离。对。然后呢，他要试图要套的时候，他一直在跳，弄不起来。他一直在跳。对。那如果真的被他勒到脖子的话，这个有可能会造成悲剧所以我觉得徐巧芯今天这个行为应该送纪律委员会。就立法院推挤冲突，我们常见，但是不容许出现兵器。这个已经叫兵器了。
好，所以我觉得这应该送。而且他很故意耶，他拿民进党的党旗耶，他就是很故意的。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应该考虑要送纪律委员会啊，这种行为是不应该被允许的哈。那今天的徐小昕呢，可以说是抢占了版面。你看，我们有看到一个片段嘛，他还跟旁边的人在介绍他全身的装备嘛，啊等等。那我觉得立法委员呢，你就说怕有推挤冲突的时候，你要有保护自己的装备，我觉得也无可厚非。但是刚好说要加小白，然后再加上呢，今天他在现场呢，制造了非常多的噪音啊。那所以呢，今天有一个新的成语叫做“美凤吹箫”啊。那就是徐小昕今天在立法院的表现啊，我知道你们在想什么啊，我是很震惊的在讲这件事情啊。张小平不要偷笑，你可以说吹笛嘛，我的脸闻天响，闻天响，对，好，所以呢，我觉得就是说你，徐小昕可能，我真的很建议他哈，应该去找人好好聊一聊哈，就是说他好像有一种镜头，就是说只要一天媒体或网络不讨论他，也敢扣。我不晓得这在专业上应该叫做什么了，但是我觉得这种情况其实对徐小昕来讲也不是一件好事，对国民党来讲也不是一件好事。那更何况今天整个场面，就他还去偷按罗廷伟的表决器哦、喔，被抓到的那是没有成功那一次。前面一次已经成功了就是我们有看到画面上，对，就是有人徐小昕你不要偷按表决，那是第二次，对，那次没有成功，因为罗廷伟都不在位置上，对，那怎么会有人按呢？谁按的？对，因为在附近的就只有一个人，对，因为罗廷伟他一直在主席台上，对，他一直在忙着歧视别人的年龄，所以呢，我觉得徐小昕今天的行为是已经完全失序，那真的可以考虑把他送纪律委员会，但是当然我想蓝白因为过半嘛，他们大概也不会同意。但是这样的行为，其实今天立法院有这样的表现的，我虽然是知道当时在选后有这种结果，我就想说立法院大概要乱半年，但是没想到今天有够离谱了，今天真的离谱了啦，就是说他这个冲突是我们过去几年来很少数看到的非常严重的冲突，而且大家有没有觉得很奇怪？过去八年是民进党过半，国民党是少数党，所以他用比较激烈的肢体抗争，我们可以理解。现在你国民党是多数党，哎，你还在激烈，你还在做肢体抗争，请问你们是在抗争什么啊？哎，今天先冲进去包围主席台是国民党的立法委员，哎，当然国民党会讲哦，我要阻止民进党去包围。那请问过去为什么民进党过去八年民进党从来不会去包围主席台？那就是因为你们国民党今天。我用一个比喻，就是说它有点像那个地震，我们知道地震是因为能量累积太多，它找一个缝隙去释放它的能量。国民党就是因为过去八年累积能量太多，所以它现在找机会再释放它的能量。问题是你这个能量释放出来会不会震伤你自己？这是国民党自己要去好好去考虑跟评估的。因为我看他今天的表现呢，大概让很多人会觉得非常的难过跟伤心了，就是说你身为一个多数党，可是今天国民党立法委员，我请问国民党立法委员，今天因为他们假动，所以国民党立委不能来，你们知不知道你们提案的内容？不知道，他们真的不知道，可能除了提案的人之外，其他委员根本不知道今天提案的内容是什么，他们只知道说我要举手表决，反正那个已经站在那个把韩国瑜踩在脚底下那个傅昆萁，只要举起旗子来或者是哨子一吹，然后就会有人汪汪汪就冲上去了，然后呢接着呢就举手表决。如果一个立法委员一个民意代表，你连你要赞成或是反对的法案内容都不知道的话，请问你这样对得起你的选民吗？还是你们觉得说你们的选民完全不在乎这些事情，反正选我出来就是要给民进党难看，我只要给民进党难看我就达到我的目的。如果这是国民党目的，我觉得也没有关系，你们就坦白讲嘛，大家直来直往也不需要这样子。所以我觉得今天对韩国瑜来讲，今天是一个非常关键的日子，你要站在历史正确的一边还是错误的一边？如果你要站在历史正确的一边，在今天所有被国民党列为优先法案都没有经过讨论的情况之下，如果你要让他强行表决，韩国瑜你就是站在历史错误的一边。你站在历史正确一边，就是让这个案子回去再重新协商，甚至回到委员会再重新讨论，最后逼不得已要表决再表决。你不能说所有的法案委员会不讨论，抽出来进覆二读，然后协商都不协商，直接表决。哎，昨天只协商高铁环岛高铁的第五条，哎，连韩国瑜都讲说环岛高铁协商五个半小时，韩国瑜拜托说盖好后我早已经到西方极乐世界报道了。
韩国瑜讲真心话、欸，实际，对不对？啊，这种案子你真的要让他硬过吗？真的，韩国瑜院长今天的历史定位哈，你的历史定位就看今天了。因为他有几个层次了哈，除了今天的场面的部分呢，其实我们要深究的是说，他这个内容为什么好坏，那是叫你喝的，为你奶不爱红特伦，你就是弄一两分钟，然后就要进负二读，就要三读通过，有这种道理哦、喔？那这个等一下我们再来聊哈，我们就场面的部分呢，我们进一步还要来看哈。那内功大给啊，哈，大给应该是吵架组对不对？可是今天没有，徐小新他就是变成的是一个肢体动作组哈。那将军的部分我请教，一应给一一跟哈请咖那呀哈，就是呢，他认为哎、欸，我这个该顶出去的时候哈，膝盖因为好几个委员都是因为跌倒或怎么样哈，膝盖受伤，他该保护的都保护了哈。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哦，有一个场景很夸张哈，就是民进党委员陈廷飞，他就是按照议事的规则，他要去签发言签名，然后他轮到他发言的这个过程，徐小新拉他的衣领，又哎这样，然后就变成就摔倒在地，所以他才有那个膝盖受伤的一个状况。你今嘛读了哈，刚刚晃哥给我们看的。从包包里面拿出一个民进党的党旗，试图要套在人家的脖子上，所以他做了很多的东西，行为都是为了要造成冲突，而且呢是要对立武凶害身体上会有伤害性的行为。我在想哦，国防部要不要征召徐小新入伍当女兵呢、啊？这种方式、欸、这是他的心愿哇，身高不够啦，应该要当身高不够海龙蛙兵，有一种叫做矮虎兵啊，专门是在地道里面钻地道的那种，对，在地道里面，就是我们在城镇游击战所专门走地道，他不见光的这种人，完全符合这种兵哈，这种特种的兵完全符合徐小新的用法战术用法。第一个不见光，第二个手法绝不光明磊落，因为跟阿共打仗，跟这个共产党打仗，跟敌人打仗。当然不用光明磊落，然后第三个呢，神出鬼没，第四个全身保护好好了。那徐小新，你有勇气吗？你这么有勇敢，全身做了全副武装，带着党旗当成绞杀神，然后手上拿着这个笛子在立法院里面吹，我还第一次看到，这个笛子哈，我曾经有一段时间为了笛子，我有一段时间脑神经衰弱，就是我们家楼上住了两个小朋友。一直在练习、难得放假回家，中午想说休息一下，他中午一放学回来，从12:30就开始叮叮叮，一路吹到下午3:30，刚好午睡时间过了。哇！后来我实在受不了，小孩吹，因为那个鼻子哈，你如果吹得不够饱和，就是破音，破音就是一种噪音，杀鸡的感觉。对，那为了求得邻居的和睦，我就上去说不好意思，你可不可以晚点再吹啊？我说我实在是脑神经衰弱。他说其实我们也很衰弱。孩子说哦，隔天老师要验收啦，所以他就一直哔哔，哇，那叫噪音，那不叫美丽的旋律哦。这个笛子吹得好了，真的很棒。笛子吹得差，那就叫噪音。徐小新在立法院吹的国旗歌，哎，不是要吹国歌吗？为什么吹国旗歌？他好像也有吹国歌，也有吹国歌，两个都有。我试图要辨识，我听了大概30秒，竟然听不出来他到底吹的是什么。如果国歌吹得不好，对国家不敬；如果吹国旗歌，对习近平很尊敬。因为习近平在奥运也只准我们吹国旗歌。那你国歌吹得不好，对国家是一种侮辱。那你在这里，在这样的场合里面吹。这个是在侮辱国家吗？是在羞辱国家吗？这国民党要给他党纪处分一下。那你说没有，我拿的是汽笛，这个汽笛哈、是进入棒球场加油都要用的。你们不准我拿汽笛，就是对所有的球迷不敬。我们民意代表哈、都有红白铁在跑啊。你汽笛拿去公祭吹吹看，你拿汽笛拿去公祭吹吹看，对不对？那个台北市议员哦，不对，是立法委员徐小新委员，请就位，人家上香，哔哔，对不对？100，哔哔。我告诉你，你绝对是人家认为你是笑，这认为你是笑，这真的不可取啦。另外哈、我看到兵器可以藏于民气这个民众之间、人群之中，就算警察抓了你，也拿你无可奈何。这是折凳，食神里面的折凳。列为兵器之首，那徐小新拿党旗，他的党旗经过这样卷卷卷，在《男儿当自强》里面，甄子丹有演过，那叫布棍，
那叫布棍、嗯、那可以取人性命的、啊、拿凶器进立法院可以吗？所以韩国瑜今天我听到他的决议说以后不准再跟议会无关的物品进入立法院，就在说徐小昕啊，我跟你讲就在说他了。各位觉得徐小昕勇不勇？很勇敢，他申请随护啊，超勇敢的。他不是生死看淡不服就怎么样吗？对对，生死看淡，随护来就干。对，没有随护他不敢干。我跟李正浩、王义川，我们都被警政署说需不需要申请随护。大家知道我是军人出身的、嗯，我就跟这个警察局的局长讲，我说我是保护人民的，怎么会需要人民的保姆来保护我？我说，请问遇到这种状况，会真实申请随护的案例多不多？他说目前知道只有一件。我说啊，真的有人申请？我以为我们五个人其中有人申请，嗯、你知道？他说不是你们五个，是第六个。我说不对啊，这国台办，国台办只警告了我们五个人啊，哪有第六个？啊，第六个不是国台办，第六个是他自己申请的，家住松山信义。这一波六个人，六个人包含徐小昕六个人，只有一个人申请警察随护，就是徐小昕。嗯，不是蜜獾吗？不是生死看透看淡吗？我看你好像看得一点都不淡呢、欸。对不对？你看的一点都不淡呢，你比任何人都惊细呢，真的很怕呢。我觉得警察的警力是用来维护人民安全，我们不要浪费警力。如果我们需要有需求的时候，我们一定会跟警察做适当的回报跟通联。他都跟我加赖啦，说有任何状况你就通知我，我觉得这样好、嗯。但是不需要去浪费警力。他好像明天要去太平岛吧？对。嗯、啊，随护 Becky 不？七幺三栋随护能搭吗？对不对？随护要去太平岛。万一你到太平岛的时候突然间想不开叫随护，随护不在怎么办？随护要不要跟着西腰滩洞，要不要跟着到太平岛啊？我觉得真叫做 这叫蜜獾吗？这叫蜜獾吗？我看你五告欢呢，真的叫这哪叫蜜獾？另外我再讲一件事哈，徐小昕这段时间对国民党的伤害大不大？我觉得很大，因为在他的选区 松山信义或者是国民党那种传统铁蓝钢铁蓝区，他的支持度会升高，不会降。不会下降，可是在五五坡的地方，嗯，国民党这一次有多少立法委是险胜哦？胜那个一千多票的有没有？有。最近的民调，政党认同度就整个大幅下滑，就翻转了、嗯。大家认为会不会影响到其他同志的票？告诉你，徐小昕没在管的啦，我当选就好，管你去的啦。那因为猫猫，我们刚在开场之前哦，我也听到奇怪，棚里面怎么会有？类似笛子的声音，那、啊、你今天带道具来是为了什么？我想说巧心今天早上在吹嘛，所以我刚刚就是顺手拿一个，上次那个去日本玩带的那个。这是什么？这个是那个你不知道吗？那看起来的造型是一个音符。这胡琴吧，国琴，国歌啦，听得出来是国歌，听得出来是国歌。对，我明天应该会那个带这个去现场玩啦，但是我还是就是希望说，那个来的人不要带一些汽笛，不要学巧心一样就是吹笛子。嗯，因为我带汽笛可以，因为徐小昕说不可以跟球迷为敌，他自己讲的，他自己讲的。讲到徐小昕的部分哈，伟航哥有什么心得？这个徐小昕，我们来看一下他今天的装备了啊，穿了蛮多的护具之类的哈。显然他自诩女战神，要冲第一线啊。因为其实就我所知，民进党假动是说大家着轻便服装，嗯，才能像郭国文跑得快啊，灵活跟泥鳅一样啊。好，国民党显然以为是打美式足球防守组，他们是着假动服装，所以装备是很齐全的。但实际上哈，根据今天现场的演练。实演那个陈玉珍应该是主摄效果最好，他一个人就可以堵住路了这个比较无法穿越他。其他的呢，像徐巧昕，你会发现他永远都有存在感，但永远都不太重要所以就要伸出笛子啦，用这个布啦，这个布是真的比较过火的因为他好像用来勒那个王美惠，嗯，这实在是不行了这个太危险了。如果是真的知道怎么使用器具武器的人，那是另外一回事。但如果只是去现场作秀，想要演得很炫，害人害己，对自己对别人都是很大的危险就像他老是在讲那么生死看淡不服就干那我也说过嘛，生死看淡实际上是智商减半所以他所做的这些事情实际上第一个就只有抢媒体的效果。对于
展现他们封阻民进党的这个杯葛的动作，没有实质帮助。再来就是说，他实际上都还是在强调，所有光环都要打到我身上啊，你们其他人都不重要。相对于国民党苦干时代在底下当肉垫的那些人来说，看到徐巧芯，真的哈，心中就只有小屁孩这三个字。上一届洪孟凯被当屁孩，你看这一届成熟多了，已经不会有被偷去角落打的情形。但这一届呢，国民党的屁孩特别多啊！我想傅昆萁啊，哈，一般是要负管理之责，结果傅昆萁当最大的屁孩啊，跳到山顶上面，哎呀，这样啊，我只能说了啊，这个。那我补充一下画面，你说山顶啊，就跳到山顶啊，成功啊，他以为他是超级赛亚人啊，那人家是父皇登基啊，父皇啊，对，韩国瑜被踩在脚下，对对对，啊，希望他们注意脚下是否站得稳啊，立院不是给你蹦蹦跳的地方。好，重点是他们的目的有达成吗？他们要的法案今天能不能过关，能不能顺利出炉，到底立法委员应该做什么事情，你的目的到底是什么，大家应该要想清楚。好，我们再从其他的配角来开始看起。好，让我先请教时期其他配角部分，因为国民党跟民众党金龟苓蛋前两天就已经在议场门口底下白班了，那晚上也都在那边守夜起棒嘛，所以我们看今天一早哈，在七点门要开之前呢，就看到谢龙介跟陈雪生呐、啊，这也盘弯呢，要从此路过，必须留下买路财，所以呢，就看到哈，这个是钟嘉宾委员，他堪称今天的琼州，他就有就这个被锁喉的看这个画面哈，被锁喉。然后陈玉珍你说要经过他比较困难，因为他也是身经百战了，不过他讲了一个很瞎的事情，他今天呢穿了一个金工像的防水外套，然后还有弄一个头盔、他在受访的时候说，我曾经被邱毅莹拿计时器打，不是这一次他在分享说过往的经验、可是邱毅莹说莫名其妙这是计时器啊，我要怎么把？邱毅莹是好客吗？那很高哎，那我要怎么把？而且那很重吧？对，而且他指控说，哦，上一次他拿计时器打我，所以他的意思是说，邱毅莹跳上去搬下计时器打人之后，然后再跳上去把他挂回去吗？哇，厉害！开什么玩笑？就是扯谎，不要这样子超脱现实啊！那现在看起来，陈玉珍，他其实带头盔啊，然后做这些装备到立法院也不是第一次，但显然他碰到了对手，因为哇，现在竞争者很多啊，博版面吼，博版面的啦，拿笛子的啦，然后他不止带笛子，还带这个汽笛喇叭，那边吹得很开心哈。好，这就是荒唐的立法院，就是说如果球场可以带这些，它是一个开放空间啊，那你去议场带这个东西是要搞什么东西嘞？也就是说，当国民党立委用这样子的方式出现在立法院的时候，你就知道他不是要跟你存心问政，他就是存心来讨镁光灯，他就是存心来作秀，那个水准之低哦，然后狡辩之粗糙，就会让人觉得啊，天哪，你要说谎，你要这个。但是你现在秀出来的照片是叶源之的胸膛，叶源之的酥胸。你现在秀出来是叶源之的酥胸，他的细皮嫩肉。好，为什么要秀他呢？是因为他今天也很抢戏，他大概也很想要这个。上班。那我觉得要换博取才有抢戏的版面。先不要，你先不要。不是，你看这个照片是怎么回事？而且他在这个地方的时候，他还一直这样。然后大家都没有拍他，因为大家都在拍谁？都在拍他旁边的黄国昌。对，那他的舌头都已经要吐到胸膛来了，你知道吗？他是视角神明，那么长的舌头了。他的确也很希望可以获得镁光灯的立院朝查理。然后呢，因为他总是称赞自己不是这个刘德华，板桥吴彦祖就是吴彦祖啊。那事实上，真实来说比较像是板桥的新北的曹查理。然后呢，曹查理。用他的这个非常狰狞的这个演出哦，大家都觉得哇，你怎么那么像曹查理的时候，他其实是得意的，所以他把这张照片放在他自己的直播的影片的封面。等等，可是有一个问题是，他显然他认为说，你看我是有战功的哦，我跟大家哦
在那个就是推挤的过程里面，你看我也是很卖力的。那他到底是被谁推挤呢？他今天找错对手，他找到蔡依瑜。所以你看那个画面像，对呀、啊，你有没有看过日本相扑？你有没有看过日本相扑？蔡依瑜还有撒盐哦，说相扑选手比赛的时候不是互推吗？你都看那叶子被蔡依瑜这样砰砰砰砰砰，蔡依瑜就挡住他，然后他就完全没有办法往前。可我还要还原一个画面呢、啊，他不是很狰狞吗？很狰狞吗？那我们看完这两张之后，我们镜头往这边来。他这里只有一只手，对不对？啊，是不是勒住了叶元之？嗯嗯。啊，请搞起来，接在上面朗。林佩香啊。这是基隆的国民党模拟选的，根本就不是什么战功啊。所以你把这张照片还放你自己影片的封面，这个就林佩香应该不爽叶元之很久了。你就不要说谎嘛，假装自己超有战力，其实是被你们国民党的人自己勒的才会出现，而且还出现这个震惊的画面。真的，大家要去找一下，应该那个制作单位要去找一下他。真的在这个时候，他把舌头涂得很长，真的涂得很长，而且他是这样，然后一直要大家拍他，你知道吗？可是因为黄国昌那时候在旁边叫嚣，他叫得非常大声，所以大家都在看黄国昌，就没有人看到叶元之。对，就是说这些人其实他们到立法院上班的目的是为了攫取镁光灯啊，他们不是真心要去上班，而且你自己不上班也就算了，像叶元之就会时不时。在摄影棚上班有没有？好不容易今天真的到了立法院要去上班了，然后就在那边哇，这边演很大，激情演出演很大，想说哇，你看我也很有表现。那国民党你自己不想上班，你犯不着也去阻挡别人上班。今天洪森汉要进议场的时候，是被几个国民党的大汉啊，洪森汉来了，赶快围住他，对，他被盯住了，把他盯住，然后就一直挡他，一直挡他，不准他进议场。哎，不是啊。人家要上班呢，人家要去签到，不可以哦，阻挡别人上班，这个说不过去吧？然后呢，刚刚讲到哦，另外一位狰狞的，这个已经丑到我不知道，好，我不要这样形容，就是说他已经狰狞到让人认不出他是谁了。他是黄国昌，也就是说，哎，你为什么要这样子咆哮呢？因为画面还原，其实他是霸占住签到本哎，你签完到了。你就赶快离开嘛，你不要再挡住别人嘛。那下一个要签的叫做柯建铭嘛，柯建铭要签的时候拍了你一下，说哎让一下。你看到人家你就开始咆哮，我觉得这个也是演艺魂上身，这些东西都很要不得。立法院不是你们的演艺秀场，你们就给我好好的审案。过去黄国昌不是最坚持一定要委员会中心主义，不是应该要逐条讨论，不是应该要逐条审查，现在要审查什么，法条的内容是什么，立法院都不发给委员，请问一下，这个叫做逐条讨论逐条审查吗？那你怎么不出来咆哮一下呢？你反而去咆哮一个，你挡住人家还要去咆哮别人，你要这个说不过去吧。所以我觉得立法院这一届真的如老柯所说的，整齐的低落，你们真的很丢脸，让人觉得说，哎，你们一天领多少薪水？很高呢，都是我们的纳税钱，五月在缴税呢，我们就缴税给这一群只要镁光灯完全不论是非的立法委员，你觉得人民可以接受吗？那小平议员哈，因为今天呢，元之不客前来哈，谢谢你又来帮我们当一个很棒的救援。他现在去住亚东医院嘛？你台大比较有。那我问你，他很瞧亚东进来。你觉得这样有需要去住院吗？你觉得这个样子有需要去住院吗？他就是。他的那个大概是帮阿顶啊、阿杯两个啊，这有需要吗？他的胸毛怎么都掉光了？他没有了，他没有。好，开玩笑。我觉得他现在他说他去住院是不是？没有啦，没有。他在动员中啊，还在动员啊，不能跑，不能离开一场嘛，对不对？不能跑，离开一场，离开一场，你也要躺在地上。所以，我算是他的救援投手。对，我要吐舌头，不用吧？不用。OK， 好，说说笑笑。今天我来了啊，就是。我来有打电话徐小欣啊，上节目一定要问一下，要认真一点嘛，上你节目哈，上正面的节目。我说，哎，我说等一下啊，柯雅还问我说，你刚刚讲太快啊，正妹的节目，我们还没以为我来，我有听到。然后呢，我说柯雅一定会问我嘛，
你今天为什么要戴那个旗子啊？戴气笛啊？戴那个小那笛子还是小笛子啦？笛子，直笛直笛，还有气笛的那个。那他的说法啊，他有传给我那个议事规则了哈。他的说法说，这个法律啊是讲正面表列。我转述徐小新的说法啊，他说不能带着麦克风、旗帜、棍棒、喷漆，然后鸡蛋、汽油、刀械武器、爆裂物等等等等。他说没有正面表列，没有规定不能带。啊、你刚刚有讲一个旗帜可是他带旗帜、啊。对啊，你刚刚表列里面不是有一个旗帜吗？旗杆、oh. 啊，就是旗杆不行，旗子没有特别规定、啊、我这样讲、啊、好，然后他说，他说就是没有规定，没有这样的规定，没有硬性规定，我就带进来了，我就转述徐小新的说法哈、啊，就是诡辩嘛，啊，就是诡辩。他的说法这样子、啊、然后你说他拿了旗子怎么样，把它套。这个王美惠的脖子有想要做这个动作啦，他卷成布棍啊，对，他把它卷成一个棒子，然后去这样这样这样，王菲红色师傅，对对对对，布棍、啊。来，小平哥，你看，纳兰元素的布棍、啊，这就是他把旗子拿在手上，把它拉成一条线，要去套人家的脖子。所以这个东西啊，我觉得这个如果在国小，老师看到有小孩子这么做，那个人一定会被处罚。没成功是，因为这是一个非常身高太悬殊是吧？没成功。不是，可是这是一个危险的动作啊！啊，手太短。如果你套到人家的脖子，那是一个非常非常危险的动作哎。可是他为什么要去这样做？就上次我们用那个丢那个内脏那个讨论猪大肠，跟其实都没有套成功了，对不对？然后王美惠好，再拉回来哈。那后来这个韩国瑜有制止他，对不对？说有限制他。韩国瑜是制止他带那个喇叭跟汽笛。对的，喇叭汽笛。然后绿营是一直欢呼嘛，绿营的委员好像欢声雷动等等哈。徐小新啊，我觉得不这样做就不叫徐小新，好不好？对吧？他的个性，而且这次基本比较守法，因为至少正面表列这些东西他没有说禁止，他就带进来了等等哈。然后你说你看这个哈，他这个诡辩法就是那个猪内脏出现在异常是合理的吗？当然不合理，不合理嘛，对不对？就没有正面表列啊，好嘛。所以你看接下来发展两点是非常重要的，第一个就是韩国瑜啊，韩国瑜后来这个再看怎么走，是不是有可能退回到政党协商这件事？他不表决就要退，今天会不会表决嘛？目前没有，再看嘛，有可能不表决，退回到政党协商，所以这个冲锋陷阵组的国民党的深蓝，跟韩国瑜刻意扭转形象不喝酒，然后回到政党协商，他保持他的高度，韩国瑜在蜕变，所以他的满意度是很高，就是就好就这个好感度在网络等等，所以要看国民党的走向啊，走向是到底往哪里走，往韩国瑜走还是往傅昆萁走，这是值得观察的，我们整个党团哦，好，这第一个，那第二个呢，就是这个哦。选举回到很现实的一面，就是国民党加民众党就是人多。我想讲的是什么，你知道吗？黄国昌八席是被他捆得牢牢的，当然有一些意见，可是他就是要跟傅昆萁水乳交融，对，所以就变成我们有底气。傅昆萁有什么底气？我们是54+8，多很多，你们是51。